一个父亲能有多闲？他在屋里放满了蓝牙音箱，360度使唤老婆和孩子，不从就无限循环呐喊。为了不再受这种折磨，老婆和儿子趁半夜起床，把音箱丢进了废品盒里。而邻居们一早瞅见后，挨个给拿完了。你以为是天降好事吗？不，这是噩梦的开始。而老婆听见房内传出调情声后，进去就把男人暴打了一顿，然后赐一纸离婚。而宝妈这家，先是父亲在通话，女人看着说话的孩子被吓得不轻，直接请法师来家里做法。而到了信奉神明的这家，父亲开始和老王讲电话。왜 싫냐? 아닙니다. 내가 길을 갈게. 조금만 더 오지 마세요, 제발. 看着街坊疯得疯傻的傻，妈妈唏嘘人生的不易。 정상은 우리 집밖에 없구만. 그러셨어요. 더 안 좋아. 아유.